小翔，哎，哎，我不是说好让你在家里等我的吗？你怎么那么着急，这么快跑下来了？这位是？介绍一下啊，这个是我爸爸同事的儿子孙先生。对，是。这是我男朋友展翔。Hello, I'm 展翔 Nice to meet you. Can I help you? Sorry, 那个静宇。 我刚想起来，机场还有点工作啊，我先走了啊，那你赶紧去吧。哎，走了啊，大门在那边。哎 ，Nice to meet you。 什么情况？啊？什么情况？这谁啊？我爸给我介绍的男朋友。你爸老跟你介绍对象吗？最近？第几个了？你什么老？第一个。就是怕我嫁不出去呗。 哎，刚才我这样没事吧？你爸不会骂你吧？哎，你刚刚那几句英文真的说的不怎么样，是不是把你会的英文全都说了？那还有好几句。I miss you， 得好好养着，要不然以后有你好受的。你怎么当人家老公的？你得好好劝着，以后让他不要乱吃东西了。行，好，谢谢你啊。没事，看着。 怎么有点幸灾乐祸的样子啊？你刚才也听见他说什么了没有？来吧，把那手机给我，我给你老公打个电话。给他打电话干嘛？你是不是怕他担心你啊？你们俩是不是吵架了？ 你别告诉他，陆清月，你把我叫出来陪你爬山，又吃火锅，然后喝冰冻饮料，现在躺在医院里，你就是希望你老公把我杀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别给他打电话，也别告诉他呀。 那个，你能找到诗源吗？哎，小琴，哎，在哪个医院？我马上过来。安娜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有点急事，我先走了啊。